箭竹海瀑布海拔2629米，瀑宽达150米，瀑高在2至5米间。它的形成十分独特，箭竹海的水流奔腾着涌入森林，森林里因崩塌作用形成了天然堤坝，水流被堤坝巧妙分割成众多束，而后顺着堤坝层层下跌，由此造就了眼前这迷人的箭竹海瀑布。